续回到新闻大白话，我是詹淑涵。好，带大家来看到的呢，当然现在中日关系非常的一个紧张，所以我们看到是不是一触即发了？现在呢，我们看到傅聪，好，这个是中国大陆这边的驻联合国的这个代表傅聪呢，他致函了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雷斯。好，他说如果日本胆敢武力介入台海之间，就会行使所谓的联合国的宪章自卫权，他要捍卫的就是国家主权和领土的完整。好，那现在我们再来看到解放军的071舰再装设了这个雷射的大杀器，疑似是更新了更强的一个武器了。好，所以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它前甲板有新设一个雷射武器的外罩，所以特别的引人注目。现在战力可以说是全面的升级。那专家就说了，四川舰的一个部分呢，可能会成为无人机的航空母舰的一个部分。好，这个所谓四川舰呢，这种无人机的一个战术呢，很有可能就会成为呢2栖攻击舰的杀手舰，可以成为一个无人机的航母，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战力出来了。好，所以我们再来看到的是日本这方面跟这个美国老大哥有没有一些这个元首要出来了。所以我们看到现在呢，刚刚其实永明老师有提到说，日本方面有意要来修改所谓的无核三原则，所以大陆就质疑，就像刚刚永明老师也提到的，你是不是要重新武装起来了？所谓这样子一个无核三原则要来修正的话，好，所以中国大陆外交部当然这个反应会非常的剧烈哦。他就说，如果日本想要重新走这个军国主义老路，就是只能够以失败告终。好，言辞也是非常的强硬。那日本现在，你真的还可以依靠你的所谓美国老大哥吗？其实舰长刚刚也提出了很多这个说明嘛，那个图示里面也非常清楚哦。所以呢，美军的这个元首在哪里，会不会之后就看不见了？好，现在中日关系呢非常紧张，但美国有一些动作啦，就是赶快通过军售啦，赶快让你再拿一些武器吧，数百枚的这个战机用的炸弹卖给他们。那美国国务院19号呢就已经批准了，这个是价值大约8200万美元的223枚各式的战机飞弹哦，要向这个国会来备查。但是美国的智库人士就评论了，他说日本呢，不会为了保卫台湾来参战。那所谓自卫队的行动取决于美军，一切都还是在这个美国老大哥的身上。所以日本自卫队在台海发生冲突的话，实际上会扮演的什么这样的角色，还是要看这个老大哥的脸色。不过现在这位老大哥他在整个印太的布局，好像不太稳，因为这些盟友自己都有点不太靠谱。我们来看到中国军机高空来驱离了菲律宾挑衅的一个飞机哦。好，飞机的这个菲方的这个飞机啊，下方就是中国的船舰在跟监管控，上方则是由中方的这个军方也是密切来做监视，等于说呢，这样子一个上下包夹的一个状况哦，严密的来监控所谓菲律宾的这个飞机飞过去的一个状况。好，再来看到呢，现在呢，尼米兹舰呢前脚走，华盛顿舰呢后脚到，所以美国的航舰是一进一出这个南海的部分，所以看得出来中方有动作，那么美方当然也有动作。好，但是呢，现在看得出来，菲律宾这边有他自己的区域的危机浮现出来了。好，我们再来看到的是中印边境的一个部分。其实中印之间的冲突，边境的冲突一直都存在。好，现在仅剩30公里了。那么印度方面呢，启用新的空军基地哦。那退役的元帅就说，你启用这个新的空军基地，就是在对中国施压咯。所以中印的关系又再度的紧张起来了。好，再来看到的呢，就是印度国造的光辉战机坠毁了。你启用新的空军基地，结果忽然你的战机又坠毁了，黑烟呢窜出来，烧成了一团火球。好，这个战机呢，其实就起飞不久之后，它就失控了。旋转之后呢，它在半空中一边
边旋转，一边就坠落在地面，然后砰的一声就变成一个巨大的火球。那当然，现在印度的军方还要来调查，到底是整体事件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看得出来，老大哥在印太的盟友们纷纷好像都有一些状况，纷纷好像都有一点点出包了。那又加上中日之间呢这么样紧绷的一个状况，整个区域问题很多。韩平哥。这个中国大陆对高市早苗的动作一定会越来越多，而且会用全方位的，这不管是在国际组织上啦、外交上啊、经济上啊，甚至一些军事上啊，他都会做出反应动作。那就看高市早苗能够撑到什么时候。美国前2天的发言看起来虽然是用不点名的方式，好像是站在日本这边，可是美国显然也不想太过介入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高市早苗恐怕要面临独自面对的一个问题。那至于说这个四川舰，其实我觉得它会带动一种全新的战法，也就是第一个无人机航母的出现。那第二个，这个未来在战争中，它就是用它的大量的无人机去配合它的有人载人的飞机，然后再加上预警机，它可能构成一种新的攻势的方式。那要怎么样去面对？它战术上会做如何的运用？我觉得这个都是问题，因为他也可能拿来对付台湾呢。那我们的军方现在对这一类型的新的战术战法有什么研究？那有什么准备？目前都不知道。因为像上次我们汉光演习的时候，我就一直在问，人家已经进入无人机的时代，那你整个汉光演习对无人机基本上是没有做任何相关的这种因应操练。那未来面对这样的战争形态的时候，你打算怎么去打这场战争？人家俄乌战场都演给你看了。可是我们好像完全还在做那种二战式的操演法，我觉得有点可怕，因为我们好像完全没有做任何准备。那日本其实是一直都很想，就是重新恢复，他们想要作为一个正常国家，然后想要恢复军队而不是自卫队，这是日本历届政府一直不断在尝试，只是有的比较放缓，有的比较积极而已。那高市显然是一个比较积极的人，他未来就会往这个方向去走。那重点是在于美国的态度，因为如果美国不同意，他这一切都是一场空了。实际上，高市在讲说他要进行集体自卫权的时候，我听了就觉得是一场笑话。为什么？美国不准你动得了吗？你动都动不了。但是美国会不会让日本就是放弃他的非核三原则呢？我觉得未必不会啊。因为你看，美国现在已经同意要给韩国核潜艇，那日本一定会说，那你都给韩国，你为什么不给我？所以美国会不会放手？我觉得不是不可能不放手，美国是有可能的。因为对美国来讲的话，你日本愿意出钱，韩国愿意出钱帮我去守住中国大陆，我何乐而不为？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美国是有可能去改变，但是日本一旦改变它的非核三原则之后，恐怕整个亚洲国家都会开始紧张，因为毕竟它过去是有曾经侵略他国的记录。我觉得日本如果准备要走上这条路的话，那只会激起中国大陆更激烈的反应，那就看美国是不是允许日本往这个方向去走。那至于说美国的盟友，菲律宾其实老实讲，虽然是美国的盟友，它的力量根本就不足。所以在南海的这个争端里头，虽然美国一直叫菲律宾来碰瓷，可是效果是很有限的。它唯一促成的效果就是这几年你会发现，中国大陆在南海的力量大大的增强。它随时随地都有上百艘的，包括海警船，包括这个军舰在这个地方。那美国这样做真的是一件好事吗？所以我觉得美国人自己要去想想清楚。好，永和自重这个真的会让整个区域的稳定显得非常的不安，尤其呢，现在整个战术又走到一个无人机的时代了，我们有没有办法应对？县长，其实我们台湾截至目前为止是没有办法应对的。为什么？因为应对无人机最好的方法有2个。第一个，也就是我如何侦知无人机要来了，不是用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各型的雷达，不是。最重要的是，因为无人机它会不断的回传它的讯号，所以我们看到之前交作舰到了俄罗斯的军港去进行这一个海军节的一个阅兵的时候，它上面增加了非常多的这种天线，这个天线就是接收是不是有无人机
接近的部分。我们到现在其实没有看到国防部做这样的一个安排。第二个部分呢，也就是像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祁连山舰，它在这一个，也就是我们讲到一般来讲说这个叫做 B 炮位的部分，我们看到这个解放军在这边安装了一个棒式的结构，就蚌壳的蚌啊，棒式的结构，可以打开来，也可以收起来。那其实这个是什么？这个应该啊，因为我们大家没看过它打开嘛，可是我们看过4明山号，4明山号其实它那个就非常像我们在93阅兵时候所看到的这一个雷射武器。那因为这个，我们讲到说它是071的综合登陆舰，也就是它在作战的时候，它会不断的向那个它要所要登陆的海滩不断的前进，就可能会遇上无人机，所以它把它摆在前面，然后它可以不断的拦截无人机。这个台湾我们的中科院说有啊，有你就拿出来展示啊，不要在那边讲有嘛，对不对？那之所以它可以这样安排，就是不是说装就装的。为什么？因为镭射武器相当耗电。我们之前看到的4明山号，它是我们看到的071综合登陆舰里面的，那个倒数第1艘，然后倒数第2艘呢，也就是祁连山舰。那这2艘最新的是不是它已经改成了中压直流系统了？为什么？因为只有中压直流系统，它才能够提供足够的电力给这一个我们讲到这个雷射它所使用啊。至于我们最后面还讲到一个印度的机场啊，那印度的机场呢，其实看起来这个它在这个位置好像可以威胁到，这是班公湖桥的部分啊，但是不要忘了，这里是有红旗16的一个阵地。那这个红旗16呢，它的最新款可以打到150公里啊，而且在中国大陆在距离那个176公里的这边有一个泥沙机场的部分，它早就已经部署了这个歼16的战机，所以中国准备好了，印度现在才开始进入状况。好，方方面面都准备好。那永明老师其实刚刚好像针对这个日本这边好像要恢复什么正常国家这个论点，有一些想法，也请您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是保守跟右翼的想法了哈，它不一定是全日本。基本上日本社会和平主义还是一个主轴，不过现在整个氛围在改变中。你看它这个政党保守化。然后呢，年轻人反中的氛围很高。不过这2天呢，中国大陆驻日大使馆在 X 上面用中文跟日文po 了一段文。他说，联合国宪章当初定的时候，现在也在里面了，有一个叫做敌国条款。这什么东西？因为当初1945年刚结束2次大战，其实就是针对德国、意大利、日本，也讲得很清楚，说这3个国家。有任何一个国家有叫再次实施侵略政策的任何步骤的时候呢，其他的国家可以不用等待安理会的决策，就直接的对其采取军事行动。这个时候贴这个东西，都已经2次大战结束多久了？因此，其实这是一个什么意涵呢？他真的认为日本会在台海发生战争的时候跳过美日安保单独出兵吗？其实我觉得是假议题，连美国人、连日本的防卫省，所有研究相关的知道，其实不太容易，应该是不可能。但为什么中国大陆在这段期间对这个事情反应这么强烈？第一个，台湾是中国内政问题，他要在国际上以及在对这些双边关系上对日本要强化固化这个东西，因为你碰到了中国大陆认为的深红线。第二个，当然也在警告日本了哈，但我觉得其实最重要的这个讯息是给美国。各位你知道吗？现在川普的支持率是多少？刚好跟高市倒过来，高市是69，川普不支持率是60，支持率变成38。那我觉得第3个当然就是为什么大陆在这段时间做这个，是不是接下来要提高就是外交这个升级？那或者是一些制裁的前奏，我们不知道，需不需要做到这种地步？但是不做的话呢，台湾的议题怎么让
日本，让美国的感觉到，那他未来是不是在两岸关系层面呢会更加的紧缩？所以台湾这边呢，国安局说啊，高市的发言有助于台湾的台海情势，刚好相反，因为你会造成，也就是整个台湾国际空间这个缩小，然后呢，两岸的情势现在变得不确定性，那当然也可能使得，如果明年川普要去大陆，那真的要算大账，台湾问题怎么面对呢？好，所以等于直接把台湾问题呢推上了这个台上了，到底怎么解？进广告。持续回到现场，我是詹淑涵，带大家持续来盘点一下国际的重点啦。好，我们接下来来看到川普的 G20 被当路人酸葡萄，那么呢，我们也来看到还有相关于这个泽伦斯基是不是会被暗杀哦 ？OK， 那我们来看到美国对 G20 就是酸葡萄，我们也知道，其实川普一直对这个所谓气候议题有他自己独到的一个见解，好像是跟比较主流的见解蛮冲突的。好，那我们今天看到的是李强会见了南非总统，那也强调全方位的一个战略合作的关系。好，他们握手啦。南非表示说，坚定不移奉行一个大陆政策哦。那么和陆方在核心利益的问题上会相互扶持。好，再来呢，就看到 G20 这边坚持要把气候变迁写入到领袖宣言，就是坚持要跟川普来作对。白宫就怒斥可耻，美国呢也缺席，说这个反对无效。好，那 G20 的各国特使呢，这个内容包括提及的就是气候变迁了。川普就痛批 G20 的传统是基于共识发布成果文件，那么南非政府呢，在美方反对之下，还试图要推动这个草案，是一个可耻的做法。南非人家早就已经跟这个大陆这边来握手了，你在这边这个呛虾又有什么用呢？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的就是川普是不是要来暗杀泽伦斯基了？因为他直接就是一直在打脸他说乌俄战争很快就会结束这件事情哦。而且呢，我们也来看到了，还在想诺贝尔和平奖吧。川普呢和平方案呢，希望可以赶快促成乌克兰签下来，那就是你可能要割地啦。好，所以呢，彭博社就分析，这根本是欺乌太甚。好，那我们也看到诺贝尔和平奖的得主哦跳出来说了什么？他说呢，乌克兰人渴望和平，但是以领土来换和平，人权的议题遭到了忽视。好，其实那时候也有一个说法，不是有一个记者就这个直接就说，你这乌俄战争，人家跑到你家的客厅里，然后呢不走，然后现在说好，那你这个客厅这边要割给我，这样合理吗？好，所以呢，现在是不是不合理也要变成合理了？因为呢，我们来看到美国跟俄罗斯之间是不是有一个协议要出来，而且跳过了乌克兰，然后来做这个28点的和平计划。那美方当然用一些方式来让乌克兰点头啦，那就是包括情报军援来迫使基辅这边要来点头签下这样的一个协议，就是要来割地了。那么泽伦斯基也有他的一个表示，觉得现在真的是他们历史上非常艰困的时候。我们来听一下。Зараз один з найважчих моментів нашої історії. Зараз тиск на Україну один з найважчих. Зараз Україна може опинитися перед дуже складним вибором. Або втрата гідності, або ризик втрати ключового партнера. Або складні 28 пунктів, або вкрай важка зима. Найважча та подальші ризики. Життя без свободи, без гідності, без справедливості. 好，但现在整个国际局势真的是变了，从以前可能是一个老大哥保护主义，现在变成的是一个大家一起来分享分食的一个主义了。好，所以我们来看到呢，其实乌克兰这边本来强调说最大的原则就是乌克兰的事情不能跳过乌克兰，可是其实这个所谓的28点的和平计划根本就没有邀请乌克兰来去参加。好，所以我们也看到了前美军的军官就说，如果泽伦斯基拒绝川普政府提出这个28点的和平计划，那你就变成绊脚石了。变成绊脚石怎么办？
那就把它除掉就好了，所以很有可能就会面临被推翻，甚至是暗杀的命运。好，所以泽伦斯基如果反对的话，就有几种情况。第一种就是用舆论来逼你下台，再来呢，第二种就用经济手段来施压。好，整个就推翻，然后变成一个政变的一个状况。那尤其又加上呢，乌克兰他自己里面现在还有贪污的问题哦。所以这又变成另外一个棘手的问题，你这个国际的这个形象就又变得不好了嘛。所以，种种的施压很有可能就顺势推动出来咯。好，那我们再来看到了普丁呢，现在呢，如果呢这个拒绝，就是说如果乌克兰拒绝割地的话，他就要扩大整个军事行动。好，普丁也已经把他自己的立场阐明出来了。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的呢，就是欧盟、北约挺乌，现在要反美了吗？所以我们看到呢，法国总统这边也有表示，他说呢，法国、德国、英国3国的领袖携手来呼吁，解决乌俄战争的办法必须完全由乌克兰来参与。不过喊话归喊话，到底能不能达到，真的很难讲。所以我们看到了，这几个这个首相呢，都这个聚集在一起了，总统啦、首相、总理都聚集在一起。但是喊话归喊话，不知道能不能达到相关的一个效果。那欧洲也怒拒这个美版的终战草案。好，那现在欧洲也跳出来表态了。不过这些表态又有什么用呢？韩明哥，这个南非这个集团体这个东西。因为美国跟南非现在关系非常不好，所以南非当然也没再甩美国了，所以就直接弄了气候变迁，就把它弄入领袖宣言。那美国因为他自己缺席啊，所以你也没办法。反对无效。对啊，反对无效啊。那因为集团体是共识决没错，但是你自己不来，对吧？就是这样的。那可是集团体其实还有一个看点，就是看那个谁，这个高市早苗会不会去突袭李强。我觉得可以看高市早苗这种个性的人，我觉得也未必不会做出来，这个看嘛。那至于说泽伦斯基这个问题，现在真的是到了关键的时刻。美国提出的条件非常非常苛刻，基本上乌克兰就是跟当年被罗马击败的腓尼基差不多，就是割地赔款、被限制军队人数，几乎所有东西都被罗马掌控，就是这样。唯一换来的就只是一个屈辱的和平。这是事实，条件对乌克兰极端不公平。可是，请问一下，如果不这样做的话，怎么结束这场战争？就是欧洲这些国家现在讲的跟真的一样啊！你们每个都讲的很大声，绝对不能服从对们，绝对怎么样？请问一下，这场战争是美国出的钱多，还是你出的钱多？是美国提供武器多，还是你欧洲提供武器多？那你们钱也不愿意出，然后武器也不愿意给，然后人也不愿意去参战，然后现在讲话很大声。请问一下，你们讲话的底气在什么地方？所以欧洲你们已经被他看扁了嘛？你们就是一群纸老虎嘛。现在你要扭转这个局势可以啊，你们就像马克龙说的，派欧洲军参战啊，为什么不去？所以不要只会嘴上说嘛，嘴上说有什么用？川普已经把你们瞧扁了，普丁也把你们瞧扁了，就是这样。这个冯德莱恩还说，对俄罗斯的制裁这么有效，非常有效，非常有效，乌克兰怎么被打成这个样？你告诉我，有效在哪里？所以就在自欺欺人嘛，这一群人。然后泽伦斯基现在讲，他自己也知道，他现在面临失去尊严还是失去伙伴。可是我必须跟泽伦斯基讲，你失去了这个伙伴之后，你还是会失去尊严哦，就是这么回事啊！我相信他心里头非常清楚啊。美国是全世界如果要搞暗杀、搞军事政变，美国是当世第一大国，因为美国专门在干这种事。所以泽伦斯基如果再不赶快做处置的话，他的下场真的可能会非常惨。好，现在真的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刻了。永明老师，我们怎么看？说好的乌克兰有事，北约有事呢？各位你了解了吧？什么有事，什么有事，不都是没我的事这样？没错。所以其实这种所谓台湾有事、日本有事、乌克兰有事、北约有事，乌克兰有事，其实讲了很久哎。2008年北约通过协议，邀请乌克兰加入北约。2014年还帮助支持乌克兰去把合法的亚努科维奇总统给拉下台。
然后呢，给予他大量的军事、经济援助、训练、顾问，包含有那种纳粹倾向的亚速营。美国国会开过听证会，后来不了了之，继续援助。当整个战争起来，2022年的2月份的时候，然后呢，多少的资源进来，但有没有一兵一卒来过于美国，来过于北约？没有，还规定你给你的武器不可以打俄罗斯本土。什么乌克兰有事，北约有事，结果现在呢？美国大家不了解28点里面这个28点为什么川普这么坚持？因为战后重建跟经济合作里面，美国跟乌克兰共同开发天然气，然后呢，这个天然气一半的收益给美国，然后美国跟俄罗斯共同开发北极的资源，然后呢，美国跟俄罗斯共同开发能源还有稀土，所有俄罗斯遭冻结的里面的1000亿美元投入由美国主导的乌克兰重建项目。川普要这些东西啦，他一定很坚持，他也看准了。你刚刚看泽伦斯基的讲话，他大概就一定会接受了。看得出来，美国真的是计划通大聪明舰长怎么看？如果我们看到最新由半岛电视台他们所将这个俄罗斯所占有的领土画出来的话，我们现在在这边可以看到库皮扬斯克，可是我们已经看不到红军城了。红军城呢，其实在这张图里面，他们其实用了巴赫姆特这边来把它挡住。为什么？因为红军城对于大部分的媒体记者来讲已经陷落了。怎么说这件事情呢？我们来看，这个就是红军城在昨天的现况我们看到整个红军城，如果说我们摄影大哥把它放得更清楚的话，你会看到这里有一条一条线，这个就是有关于它的街道的部分。其实大部分的区域都已经陷落了。那至于说现在真正最旁边的这一个位置叫做米尔诺格勒，其实它等于完全的这一个陷入口袋之中，而且这个如果我们按照它的一个这个比例尺来看的话，它可能不到500公尺所以有人可以通过吗？有人可以从这撤军吗？不可能，因为它已经在步枪以及一般火炮的射程之内了。另外一个，也就是一般所讲到的乌克兰的第3大城，库皮扬斯克的部分库皮扬斯克也是同样的状况，它重要的一个城区其实都已经在这个赭红色，也就是深红色的这个部分了。这个也就代表的是在俄罗斯的已经有效占领了。那只有说在这个粉红色的部分呢，其实现在还在交战的情况。所以我们看到这一个乌克兰的状况并不好。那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普丁他说我部队已经准备好了，也就是他要更大规模的占领更大的领土。那至于说现在川普说要把顿巴斯，所谓的顿巴斯也就是卢甘斯克跟顿内茨克2个地方，他说通通都要交给那个俄罗斯，可是这里面有些地方还没打下来，意思就是什么？整个地都割出去，然后呢，俄罗斯还可以重返现在的 G7， 也就变成 G8。那另外呢，俄罗斯还可以分食这个扎波罗热的核电厂1半以上的电能。所以我们看看这一个如果泽伦斯基他不接受的话那他可能真的会被美国暗杀。可是他接受的话，他会被亚速营暗杀。为什么？因为我死了这么多兄弟那结果你当初说打的也是你，当初说要加入北约的也是你，结果现在要和谈把那个土地割出去的也是你，不把你杀了，把谁杀了？所以他基本上已经陷入进退维谷的一个部分了。那美国怎么暗杀？很简单嘛，只要默许，然后甚至提供泽伦斯基正确的坐标，俄罗斯自然就动手了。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个状况呢，就是不容乐观。但是美国现在先出一个杀招也就是说，你这一个泽伦斯基的身边全部的人都在贪污，贪的这真的是他们吗？你都不知道吗？然后你的钱不是要给泽伦斯基吗？他们到底贪了多少？就是能源部贪了1亿美金。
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之前啊，泽伦斯基要解散的这个乌克兰国家肃贪局，他们发现的。这他们是真的发现吗？还是根本就是美国把资料全部交给你，你就公布就是了？欢迎收看这节的新闻大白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樊启明。介绍这节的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民帅将军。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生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这节还是来持续关心有关于日本跟中国方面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冲突，而且这个冲突是越演越烈，甚至目前已经延烧到了联合国。目前包括了这个联合国常驻在这个中国驻常驻联合国的代表傅聪，他特别有提到，他对于联合国的秘书长有说的一个声明是说，中方坚决行使所谓的联合国宪章和国际法所赋予的自卫权。那特别提到这个所谓的联合国宪章，就是所谓的敌国条款，特别针对了像是有军国主义或是法西斯国家，他如果有再次实施这个侵略的可能的情况之下，联合国的创始成员国他有权对他实施这个军事行动，根本不用经过所谓安理会的同意。所以可以看到，在中国在联合国上面的一个代表也有提出这样的一个说法。那除了在联合国方面有动作之外呢，另一方面在东部战区也发布了一个所谓的强国战歌，用文攻武吓的一个方式，对于日本来进行相关的一些威吓。日本的主要是大陆的网友就有特别提到，要在富士山上面去练太极拳，表示是不是要攻占日本的富士山。那大陆解放军的东部战区呢，特地在自己的抖音账号来发布了这个所谓的强国战歌，还有包括解放军的军报也特别提到，中国居民绝对不会姑息，因为这个牵涉到所谓的民族主义，他不会姑息容忍日本的军国主义死灰复燃。在另一方面，日本的这个无核的三原则目前也出现一些松动的一些状况，因此呢，大陆呢驻原能会署的代表有特别提到，对于这样的国家，对于这样的日本，必须要严加的一个管束。除了有提到的涉台的一些言论，对于这个核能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管制呢，日本也出现松动，所以大陆方面非常非常注意这样的情形。那日本跟中国之间的一些关系出现紧张，那美国是不是在火上加油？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的国务院呢，他在发表相关的一声明是主要是要力挺日本，他说反对用武力来改变台海目前的一些现况，特别是针对美日同盟和日本防卫的承诺坚定不移。不过呢，这是国务院副发言人的这个说法，川普到目前都没有相关的一些表态。另一方面，我们来看看美军跟日本之间一些相关的一些军事行动哈。美军呢最近频繁的在这个与那国岛这边进行相关的一些往返，有可能是要演练运送物资到台湾，来阻却解放军的相关的一些行动。另一方面呢，日本则是向美国交付所谓爱国者首度回授授权国这样子一个第一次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形。因为根据2023年放宽的这个防卫装备转移三原则之后，这是第一次向授权国回授武器装备的一个相关的一个首例，这就是爱国者3型的一些相关的飞弹。在另一方面，我们看到日本自己本土很多的这个民众是对于高市这样的一个言论是相当的不以为然，有人上了街头要表示，因为本来就没有事情，都是高市他搞出来这样子的一些言论，民众是非常非常的生活啊，跟包括一些赚钱方面都受到一些影响。那高市早苗的外交水平为0，这是日本民众对于高市的一些批评。他认为呢，不要对高市有一些希望，不要煽动战争的相关的一些风险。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民众，包括日本的民众，是拿出了这些海报，是说高市首相不适任，对于高市这样的一个言论是相当的不以为然。而另一方面呢，在日本现在最近冒出了很多的这个所谓的知华派啊，就是对于中国通嘛，那他想要对于这个中国通跟日本之间的一个关系做相关的一些论述。不过呢，前东京都的知事就说啊，这些所谓的中国通
其实都是已经有10年、20年过去过中国的人，你只是去过1、2次，而且时间很久了。那现在对于中国，他们是根本不了解，因为2025的中国呢，到目前为止，它的监控系统是更强大，国力更强大，而且包括了数位人民币的普及哦，整个军事上的一些实力，都不是这些10几20年前去过中国的这个所谓中国通所理解的，来暗示他们根本不了解中国的实际情况。而另一方面，早稻田大学的一个教授有特别提到，如果中国跟这个大陆开战，日本跟中国开战，日本一定输。所以唯一的一个解方就是要用不公不卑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赶快来跟大陆来进行相关的一些协商。我们就问一下这个帅化民川将军，你怎么看目前整个日本跟中国之间的相关的一些冲突？像他跑到联合国告诉联合国秘书长，我根据联合国的条约规定，日本如果要搞的话，我可以出兵。就是说我已经先尽到告知的责任。不要说我到时候动手的时候，你说我不知道啊，这是第一件事情，就是蛮严肃的了。那跑到联合国因为中国也是5常之一嘛，哈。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中国大陆解放军，我们台湾天天看到他一天到晚在军演嘛，对不对？从他的军事科技发展超过我们一般人的想象的进度啊，练习的也很勤啊。从大概几年以前，习近平讲说，招之即来，来之即能战，战之即能胜，这几个号召，我们发现大陆的不管陆海空三军的军演都非常频繁。我当过军人，但我操演了很久，就跃跃欲试啊，就是说我训练这么多，装备这么好，对不对？所以我很少看见5大战区里面4个在那里反日，很少看到有这样的。这件事情就充分说明一件事：大家每次看中国在那里叫台湾是他的红线啊，一中，但全世界讲了20年，对，大概没有什么是大家体会到，这次真的有人去碰了。中国的反应这么大，不是像以前你以为狼来了喊了就没有动作，那现在的动作非常强大。这个除了外交在打，经济作战也现在开始了，那军事上是跃跃欲试。现在一个痛点一碰，那就完蛋。这个钓鱼台啊，是很容易引发的问题，因为你不是讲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吗？现在中国大陆摆出来姿态，我让你日本有事，我看你能不能有事。这一招是蛮狠的，就跟打玩梭哈牌啊，我 all in 了，你看你要不要跟？这个问题是日本最难解的问题。可美国有态度出来，美国这个态度是老掉了，但是出来讲话的人分量不太够嘛。副发言人是 O'Brien 干嘛去了？拜登干什么？川普去干什么？所以这个问题哈。美国当然希望日本跟中国将来对上了，因为是替美国人卖命吧。但是现在川普又急得要跟，川普要急得跟这个习近平要见面，因为中日贸易战快要到关键的时候，这个时候希望不要激怒中国嘛，所以就是平平淡淡的搞一下，而不能说我以前美日同盟变成无效啊，总要讲一句话。第3个高市的确是啊。其实日本真正面临的问题，就石破茂的时候就面临这个问题。美国的关税、美国的投资美债，跟日本的通货膨胀，跟日本的经济停滞了30年，经济上是它真正的大问题。是这个问题，高市拿不出对策来，还要去惹中国这个事，这不是两面不讨好。所以这个问题对高市来讲是一个很严重的危机，老百姓是不是完全支持你？第二个，他的阻隔的本来的分量就是很虚弱，第3个，他当年的这个完全是靠掀起民族主义支持的这个民调，这个民调不能持久的。人家中国人，我们常常讲民意如流水啊。当日本的老百姓感觉到什么东西都涨价，我今年4月份去日本，它的大米就涨得很凶了。那现在更凶，跟鸡蛋，就是老百姓日常生活受到影响，民意马上就反转。所以高市早苗啊，就是没事里面去惹了些事，
这是让日本老百姓很不能接受的。因为中国大陆为什么做这么强烈的反应呢？我不只听你其言了，我看你其行了。因为高市早苗很早就在那里，好像我们这个台独精神一样，一贯主张就是这样，他的主张没有变过。这第一个。第二个，他行动上已经开始开展，要研究修改日本的专守防卫的这个宪法。专守防卫就是说，战败国，联合国里面给你规定了，你的宪法里面就不能对外随便用兵，你没有用兵的主权。那你现在修改这个宪法，就有意识要回到当年的军国主义。第三个，又加强跟美国的军购，而且当年对战败国里面很严重的一个限制，你不可以发展这个武器对外外销。虽然爱国者是美国授权的，但是你也是违反这个规定的。第四个，你在加强军事采购，啊，所以种种迹象看起来就是你诚心要闹这个事情。所以中国大陆的感觉就是说，星星之火不能让你燎原，我一定要尽早扑灭你这个火苗。所以中国大陆很多手段一起下来了，经济上给你制裁，旅游停止，交易停止，然后这个稀土这些管制品要给你管制。刚刚才答应开放了水产，马上就停掉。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日本现在面临考验，你要不要收回这个话？中国已经把所有话都说绝了，你不收回，那后面的后遗症就来了。是，我们请苑老师。我现在整体来分析，因为到了今天，从11月7号到现在已经15天了哈，大家要知道，这个高市早苗的话呢，他是以很愚蠢的方式来进行一场阴谋，他认为他是一石三鸟啊，因为呢，他首先的话呢，他会觉得说是，因为他这个当时首相是靠的这个维新会，自民党是不行的。自民党的名声非常难听啊，那么他靠维新会的话，就是要安抚右翼的人，他要表现非常强大啊，表现他强制。然后第二件事情，我是在强调他非常愚蠢啊，表现强大是针对于右翼的。第二点的话呢，就是呢，他想要在日本接见川普这个国事会议的时候，川普对他私下讲，因为他不是表现得像小女孩一样拉着他手什么的吗？很像妈妈桑那种感觉的话呢，他是讲到说是那个要做什么呢？川普跟他低下讲说，你要什么我给你什么啊，他讲过这句话啊，他要什么？他要国家正常化。他要修改宪法，他要放弃无核三原则啊，他另外的话呢，要叫美国来保护他，所以他里面讲的话呢，一切都是以日美安保的。然后他第三件事情的话，他想学柴契尔夫人，要立下一个军威啊，这是他的一个想法。但是的话呢，他有3个地方啊，他完全无知啊。第一个，他完全不知道联合国的副冲讲的话哈，那个其实等于是下战书啊。你对于其他国家的话讲这种话，就等于下战书。对于日本的话，就是说我随时攻击你，我就有理由的啊。这个是玩的是一个司法战。第二个的话呢，就是他玩的那个经济封锁战，水产也不要了，牛肉也不要了，你要什么东西大家也不要去观光了，什么都不要了。这个日本人这个没有想到这个事情会如此的严重的后果。然后第三个，他就要搞一个国际化，就是国际化什么呢？就是这几天的话呢，韩国也跟日本的话就讲，为了独岛的问题啊，我们别谈了。朝鲜讲我们是1000年的敌人啊，对不对啊？俄罗斯更别讲了，俄罗斯扎哈罗娃讲了3遍，扎哈罗娃是普丁的发言人啊。他讲了3遍，就是你日本要干什么？你要干什么啊？我那话呢，你还想要这个什么千岛群岛啊？南千岛群岛就北方四岛啊？你是做梦啊！别想都别想。然后呢，今天昨天啊，就公布了波茨坦宣言里面的那个俄罗斯的原文。对，这里面在都显示啊，我觉得我长这么大，我就没有看到大陆对台湾，你看我们那个总统讲那个话，对不对？都没有讲过这么严重的话。因为这个内政问题跟就涉及到主权的问题，我觉得高市早苗这一次惹到一个最大的麻烦。你知道他本身最大的麻烦，就是因为他刚上任，大家要注意，他上任1个月的时间当中，他用了全部是麻生太郎那些贪污的人啊，这自民党难看的要死。把所有原来啊，像鸠山由纪夫啦，这个野田佳彦啦，或者说是石破茂这些跟中国关系好，他现在整个在外交场合当中就没有一个沟通的人了。大家要了解那个金井正章啊，跑去遇到了那个刘劲松的时候，那刘劲松插了一个口袋出来的话啊，穿个武士衣服。五四运动哪来的？就是反日的嘛。对啊，那个国徽当然代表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嘛。另外手插在口袋里头，不跟你握手。然后原来一问的时候，极其严肃，气氛坏得不得了。为什么？
因为那个金井正章他跑到大陆去的时候，他完全以高姿态想平等，根本就没有可能。所以我跟你讲啊，今天讲到那个傅聪在联合国里面讲事情啊，大家如果常去大陆的时候，看到任何一个房子上面如果贴了3句口号：听党指挥，作风优良，能打胜仗，这就是解放军的单位。那你说说看，能打胜仗这个口号，这不是训练几年而已啊，从一开始就很能打仗啊。我请大家想一个问题啊，我觉得真的是很奇怪，日本对于朝鲜都不敢这样子，真的是欺善怕恶。你说大陆生不生气？我说句良心话，我作为一个台湾大陆人，我都非常生气。请严老师。我想日本应该是对大陆现在这个国防这个军力的这个提升，应该是最有感因为他自己在19世纪经过了明治维新，那大家都觉得说，打不过西方的国家，可是明治维新40年之后这个不到50年，他跟这个日俄战争当中，他就胜利了然后呢，就变成一个很现代的一个军事大国，甚至在这个你看，在20次大战的时候，我们每次看那个桂河大桥，把那个英国人整得多惨然后美国也是，其实也蛮伤的。那表示是说，你不能看不起一个新兴的军事国家。日本你自己曾经这样子让英美刮目相看。我觉得大陆可能也在比你还短的一点时间之内，也大幅提升了它的军力。我觉得这是日本人应该是自己经历过的，你应该去想一想这第一个。第二个，联合国这个宪章107条，这个所谓的这个敌国条款这个蛮有意思的。为什么？是当时的情况就认为是说这几个敌国万一有什么情况，你们这个常任理事国可以去处理他们就是不在乎我们联合国宪章常常讲的最重要就是你不能去侵略一个国家那这个是一般的情况，但这个条款就允许你对2次大战这几个国家可以这么做。那大家都认为说，这个条款后来就慢慢没有了嘛，不需要再解释了，慢慢就被大家都认为说不会去侵略嘛，大家还是认为是这样。可是你如果今天这个条款没有拿掉，那他就还是在。那我觉得这个就是川普最有感的。为什么？川普没事就拿19世纪的什么敌对敌人法就拿出来寄出来，结果大陆也来这一套就把你一个联合国看起来好像大家都觉得那个应该好像不再适用于现在社会了。可是让你不再适用，你为什么不把它干脆就废除我们看过美国宪法里头，譬如说他们有一个这个18号的修正案是说禁酒令后来十几年之后，他就透过21条就把它给废掉就没这个问题。但是你觉得保留，就是说摆在那里好像也没有什么用，人家今天就拿出来用，跟你川普学的一招，你可以拿19世纪的，我们这个才拿1945年的就不太一样。所以今天大陆寄出来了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觉得就给了他一个足够的国际法的基础，他来做这个事情。那我还是认为，通常大陆大概不会对日本直接进行什么，但是呢，就有一个傻傻的台湾还跟着日本站在那边的话，那我觉得我们如果做一些事情好像很勇，但是呢，变成被川普认为你自己在片面改变现状，对不起，美国也不会来帮你，美国不会来帮你，日本绝对不会来帮你，就那么简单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这件事情上应该是就是不要多讲话，就是他们的问题他们去解决，我们自己过自己的最好。好，针对高市早苗这个相关的一些言论呢，中国方面可以说是攻势是一波接一波。目前看得出来，高市是不是有一些想要求和这样的一个部分那大陆方面是不是爱理不理？因为呢，按照高市的一个最新的一个说法，他是说日本政府在台湾问题上面的立场是一致的，然后彼此跟大陆之间的一些关系是战略上的一些能够互惠的这样的一个原则那这样的一个说法是不是示软？那大陆方面则说你要有
有一些求和的动作，你应该立刻收回这个错误的一些言论。目前双方就还持续的僵在这边。那另一个观察点就是这个 G20是否那个李强跟这个高市能够碰面？虽然呢，这个李强已经说我不会跟你见面了，不过包括媒体日方也特别都会关注高市能不能利用这样的一个会议的一个空隙，用寒暄呢比较非正式的方式，能够跟李强进行接触相关的一些对话，我们就持续的来加以关注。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大陆微博热搜第一名就是高市早苗，他的车牌是3777，3777是代表什么意思呢？因为包括了高市现在的一个坐车，跟他以前的私人坐车，他的车牌都是3777，3777好像应该是高市很喜欢的一个数字哈。那大陆网友也给予历史上的一些意涵，3777是不是代表民国26年1937年7月7号的卢沟桥事变？这样的一个说法，大陆方面可以说是登上了微博的热搜3777。那另一方面呢，这个包括了日本呢，大陆方面对于日本的一些反制，还有就是要宣示钓鱼台的主权，还有就是这个包括琉球未定论那目前都是大陆方面可能采取的一些对于日本的一些制裁。另一方面，我们也可以看到呢，高市早苗不止对于中国采取了一些这个言论有一些引起不礼貌的这样的一个质疑。他去马来西亚也惹恼了这个马来西亚当地的民众，因为在10月下旬他去马来西亚出席会议的时候，他特地前往有这个在二战死亡的这个日军在吉隆坡的一个日本人的墓园，向这个所谓的慰灵碑来进行这个献花为这样的一个动作，却引起了马来西亚学者相当的不以为然，非常非常的生气因为他认为他是向这个施害者、加害者来致敬，无疑呢是伤害了战争受害者，还有这个他的后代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感受，跑到马来西亚去对日本的这个死亡的这些军人致敬，这个对于马来西亚的这些民众呢是相当的不满。另一方面可以看到，刚刚有很多来宾有特别提到最近韩国的这个独岛跟日本之间相关的一些发展。大陆方面也很罕见的对于独岛的问题，他表达了挺南韩的立场他认为这个是大陆的外交部毛宁他特别提到，对于独岛问题的一些相关的回答，最近日本有很多恶质的言行，引起了周边国家的相当的不满与相关的一些抗议。而另一方面，我们可以看到，对于中国对于日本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管制还是持续的在进行当中。现在呢，这个像是举一个例子，中国邮轮到日本的就马上改行程，然后韩国赚到了，大举是到南韩来进行相关的旅游。另一方面呢，有这个日本的音乐人在大陆进行演出，突然警察登门来拜访，然后要求取消后，那观众很愤怒的要求来退钱。可以看到相关的一些制裁日本跟中日交流的这样的一个动作是不断的出现。那按照央视的一个说法，是高市搞事，然后日本民众来进行买单，因为日本自己本身的消费物价指数持续的一些上涨，可以说是雪上加霜。你在这个时候还对中国采取一个挑衅的一个态度认为是相当的这个很笨怎么会采取这样的一个说法？现在大家就开始来看跟英国的所谓的最短命的这个首相特拉斯来做一下比较是说到底是高市早苗会比较早下台，还是能不能破了这个特拉斯的这个记录？这个记录是40天，所以我们就持续的来关注高市早苗有没有可能因为这件事情来下台。我们问一下这个帅将军。我跟你讲，我们国家元首出访，有的时候对这个友好的国家会到人家的什么烈士纪念碑，对吧？这个致敬。你偏偏选到是日本侵略的这个慰灵碑，这个对马来西亚很大的羞辱啊！是你想日本在为什么讲在东亚上没有好名声呢？哪个国家不被他欺负啊？北边朝鲜、俄国日俄战争，朝鲜，然后中国，然后马来西亚、香港、新加坡、缅甸，哪个国家不被他蹂躏过啊？所以你还跑去记这个，你真的是，我不讲他这个外交常识、历史常识太差。你是存心要跟马来西亚难堪吗？那你去干嘛呢？所以这个人，我觉得他没有什么国际观呢，他的外交部也没有提醒他做这些是很失礼又很失格的事情。第二个，你这个车牌号码，我不相信是无意的。这摆明了就是
反中的嘛。对，你还选1937年，对不对？中日战争7月7号，哪有选那么巧的了？第三个，你今天受到制裁，你不想想，经济上是你马上过不了的关，所以发钱啊，发钱去学川普那个发钱，当然发钱救急救不了穷啊。最危险的是什么？环列在四周都是敌意的国家，对，俄罗斯的四岛问题，北韩跟南韩再不好，但是对日本是一致的。你看朝鲜没事打几个飞弹到你日本海，让你神经紧绷。南韩独岛的问题跟你没办法解决。中国大陆钓鱼台是一个最敏感的神经，戳你一下，我就讲嘛，日本有事你要不要反应？这是最灰色的。哎，钓鱼台是我中国的啊，我去把灯塔干掉，是我家的事啊。那你要不要反应？再加上钓鱼台周边的渔场，你不信你看好了，将来日本的渔民船，当初日本人扣我们台湾的渔船多狠啊！扣船还罚钱呢，对不对？日本这个国家从历史上看就是吃硬不吃软的一个国家，蜡烛是不点不亮的。你看历史上唐朝强的时候拍马屁拍到什么程度啊？对不对？到明朝弱的时候，你看骚扰明朝的大陆东南沿海骚扰多少年呢？清朝也是一样，清朝强的时候不讲话，清朝一弱，马关条约什么都来了，那中华民国也被他搞了8年，很惨。所以这个国家，他自命是白种人，他不认为他是亚洲人，他要参加北约，他是荣誉白人。哎，他从他抗战的时候就是想他自命他是东亚的领导人，大东亚共荣圈，他就是领导人，对不对？所以这个国家野心从来没消失过，从丰臣秀吉开始，日本的战国时代。他统一了日本以后，第一个就打朝鲜，第二个就打明朝，不自量力，结果吃了败仗。在清朝的时候又搞一次，被袁世凯给打回去了。所以这个国家啊，你要强，他抱了你紧紧的。你刚刚那个谁讲的不是很传神吗？你抱了川普那个手，跟酒店公关一样的，很难看的。妈妈桑翻译成中文的话呢，你们自己去找一下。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你靠偏激的言论掀起了你当选的一个热潮，但能维持多久呢？当老百姓开始感觉到生活压力很大，通货膨胀受不了，你不要忘记，日本已经是在泡沫化30年了，是30年了。那你现在在雪上加霜，美国有对你好吗？关税那么重，你日本就靠是卖汽车是发财的，半导体发财的。现在中国大陆把电池一管，你怎么办？日本的产业投资就错误在哪里？发展氢能，它完全不走这个电池路线走，这个路线走错，到现在氢能的内燃机一步也没做出来。所以你今天在全世界汽车电动化的大态势之下，我看你靠什么赚钱？所以再加上旅游业了、饮食业了、服装业了，处处都开始受到问题。所以高市早苗，我看是干不了多久。所以中国大陆也不必这个真的出兵干什么，就看他你嘴巴软不软，不软你就下台嘛。这也是对尔后的日本政治人物一个很大的一个教训。是我们请苑老师。哎，我希望高市早苗不要辞职啊，干久一点好啊，这非常重要啊。因为什么呢？因为高市早苗他完全不懂得政治。他只懂得炒作激进的一种方向啊，他极右派这个家伙坏透了。我告诉你，他也不承认南京大屠杀，也不承认慰安妇，也不承认731啊，还参拜这个靖国神社啊。我跟你讲，他自己目前闹出来的麻烦啊，其实他他这个完全，你刚才讲到纯利危机事态啊，这个对中国人来讲，哇不得了，918又来了啊，然后7.7事变又来，都是纯利危机事态。这一次我觉得也基本上跟偷袭没两样，为什么呢？大家知道吗？那个在那个他开的这个到了 APEC 会议的时候，在韩国的时候，习近平主席限他30分钟啊，那很好啊。
善意啊，那为什么搞到现在啊？想要到 G20去见李强都不可能呢？为什么出现这个结果呢？因为他完全低估了这次真的把人家惹毛了，你知道吧？对啊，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然后呢，日本人死要面子。我有个日本同事啊，他跟我讲的话聊天，想到没有事情一样。我看到他的时候，我就瞪着眼看他。他说：“哎，岳老师，你是刚从大陆回来吗？还在跟我讲这种扯淡的事情啊？”那我就跟他讲，我说这个事情都没有注意。他说那个没有什么关系啊，他们就觉得说日本人不觉得这回事，因为日本人长期来讲始终认为啊，对中国人的话呢，他们是这个游刃有余啊。那实际上现在搞的是有点连滚带爬啊。我这边要强调哈，这个大家要知道，日本人的性格当中啊，左宗棠评价日本人最后2句是强必倒扣，弱必背负啊，讲得太精准了。日本人就喜欢用偷袭这一套。那大陆为什么这一次的话呢要拉高警戒？就是说党政军外交国防所有的全民都开始啊，这边刚好强调哈，就是说是这个邮轮啊都不准，邮轮都不要去这个日本了什么的。这个讲起来就是在抵制日货，就大家把这个情绪已经调高到7.7事变刚开始不到3个月那种时间了。那这种情况下来讲的话呢，日本人本身来讲，他完全没有办法了解。到现在为止，高市早苗的支持率还非常高，尤其在年轻人不负责任。但是年轻人本身在日本有没有未来？我坦白讲啊，日本本身在经济上有极为庞大 ，GDP 260%的这个债务，对不对？这个是非常严重的。然后另外的话呢，他们社会上的话呢，就经历过多少啊？大家的话都觉得经济没有发展啊。另外的话，政治上来讲的话呢，日本的首相啊，我换了多少个啊？说句良心话，我看到那个石破茂一下台的时候，我就知道要出事，只是没有想到事情出现的这么快，来的这么突然，跟偷袭简直一模一样。你知道吗？这个大陆本身基本上是有预料他会偷袭的，要不然的话呢，就是很快双箭齐发。林健外交部的发言人就问他，连续4问，大家去查一下啊。到现在的话，日本也不敢回答，你到底要干什么？你都要送出什么样的讯息？你还要不要世界和平啊？你这个目的的话，是不是要恢复军国主义？那另外的话呢，薛健就是大陆驻大阪的总领事，他里面讲说莫名其妙冒出一个张头来，我会把他砍下来啊。这种事情的话呢，我自己透过我自己的管道，我问了以后呢，我得出来的讯息啊，基本上他们就是完全按照自己的反应来反应的，而且讲的就是完对，那个整个调性就拉得非常高。那接下来的时候呢，就是第2天的时候呢，凌晨1点30分啊，就是那个叫做召见日本驻华的大使，叫奉使。我们都没听过这个名词啊，没这个名词，我们平常听到文言文都以为这个讲，他搞了半天是外交专有的辞令，就是最高层的人要日本的驻华的大使过来问你到底要干什么，所以再加上后来就是说日本人莫名其妙派了一个什么亚洲司的司长啊到这个中国来，碰到刘劲松啊，看到刘劲松那张照片，那日本话抗议啊，日本抗议说这个照片的话对日本是侮辱啊，那活该啊，你自己要来啊，就连滚带爬跑过来，你该爬回去的，对不对？你自己出现了这种情况下，你竟然浑然不知，还这么快就派了一个叫做金井正章的人的话呢，马上就跑到中国来，你来干什么？你不找挨骂吗？对不对？你这个连基本的认知都没有。说句良心话，我一直以为日本很专业，后来发觉日本怎么这么弱？这么弱，你知道吗？日本千做万做啊！以前我们在当兵的时候，我们将军一定知道啊，就是说不打勤不打懒，专打部长眼。那高市早苗就是部长眼，你活该！你弄到现在的情况，我希望你不要辞职，是挺下去啊，也不要吞回去，也不要道歉，也不要吞下来。我们看看拭目以待啊！我们请严老师。我想100多年前就是在1次大战那个时候，这不是在巴黎合约的时候，这个山东半岛的问题引起了5四运动，抵制日货抗议。那个时候的中国真的很弱但是大家那个时候还是团结在进行这个抗议。对，那现在100多年之后，现在的中国，尤其是大陆这个在整个的资讯方面的这个执行意志力的执行是很快的，所以一动作一起来的时候，那个抗议是全面性的然后也不是只有杯葛了，然后也用这个军事的这个升高这个态势，所以日本要去想一想，就是说，还是我刚刚讲的，就是你如果今天你自己有走过一段。曾经我们刚刚讲说明治维新的时候，不是美国还拍了一个电影说当年他们那个海军那个将领这个 Perry 到了那个船进了，日本人完全没办法抵抗嘛，就被打开门户了。好了，日本那就开始，后来就10几年之后明治维新了，然后
现代化了，那你没有看到中国跟你走的是一样的路，也会把既有的比较过去的一些强权会超越的。对，那现在日本面临的就是，它不是只有这个哦，你中国大陆就过去，我在讲5·4那个时代去抵制日货啊，日本还真的不一定完全需要你的市场，可是你现在。毕竟啊，虽然说现在好像被美国差不多追上来了，但是还是蛮大的一个市场。对于日本，不只是说你的出口，而是大陆的观光客消费力到了日本，那我觉得你少了大陆的观光客，就少很多。我自己觉得我们台湾的观光问题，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大陆观光客，对，所以我们的很多的南部的到中南部去旅游的时候，你就发现周末为什么那么贵？因为他要把他卖2天的，等于要卖1星期的那如果有大陆的观光客在周间来的时候，那平均一下，他就不需要把我们周末搞得那么贵嘛。所以这个是很大的一个问题。那今天他们到了日本，少了不去买日本的东西，不在日本花钱，甚至邮轮都不去了，不停了。那我觉得这个可以让日本有一个全民感受的这样的一个氛围那到最后大家就会问这个问题了。我相信，如果今天每个人都被那个生意受到影响，他的工作，他的等等，他就开始怀疑了，说，我们到底从这个当中得到什么？得到了一口气，还不错，好像说，可以去挺然后人家就说，万一真的发生呢，大概也不太敢挺，就是嘴巴讲了。那为了你嘴巴讲这个，你们这些政治人物，我觉得台湾也是有很多政治人物，你们讲一些话就帮我们惹了麻烦，受害的是小老百姓。我觉得小老百姓最后就在选举当中，在选票当中就来制裁你嘛。对啊，因为政治人物之间彼此的一些攻防，刚才老师特别提到，受苦的就是我们小老百姓。